合唱《未闻花名》，舞台唯美梦幻。当《未闻花名》的旋律响起，周深开口跪，他的嗓音非常的纯净，不带半点杂质，清脆空灵，他是名副其实的实力唱将，带给观众太多的惊喜。在舞台上，周深和小美的声音搭配在一起，毫无违和感，明媚且治愈，高音更是绝杀。两人还一起互动吹花瓣，可可爱爱的。两人的合作堪称经典，直接点燃了台下观众的满腔热情，让全场的氛围变得更加的热烈欢快。都市实力唱将，以后一定要多多合作呀。结束后，词条周深未闻花名纯日文提词器却迅速登上了热搜。有眼尖的网友发现，在合唱时周深的提词器竟然是全日文。此前周深说自己不会日语，只会五十音，还用乌克兰语做日语的提词器，却在创造营里替日本学员同声翻译，如今又用全日文提词器唱起了日文歌。他说自己不会法语，却和法国导演飙法语。周深总说自己不太会，却总是做得比大多数的都要好，难怪有网友说周深口中说的不会，可能只是不会娶我是真的。有人说周深除了音乐天赋，还具有超强的语言天赋。小编想说，天赋的背后是无法想象的付出和努力。试问在我们看不到的私下要多努力，才有这样一次次看似毫不费力的经验。当别人夸赞他时，他说我只是在珍惜机会，不让自己后悔，粉上这样的偶像，自己又有什么理由不努力呢？另外，周深昨晚 B 站舞台一结束，马上赶飞机飞回了北京，在今晚国家大剧院经典作品音乐会来袭，周深将演唱《灯火里的中国》，相信又会给我们带来不一样的惊喜。深深周深经常演唱主旋律歌曲，他可以用温柔的声线描绘祖国的大好河山，他也可以用霸气的声音诉说祖国的幅员辽阔。一首歌曲只要经过由周深演唱，那么这首歌曲就会变成周深的风格。无论是古建芬音乐会还是舒楠音乐会，都有着巨大的影响力。相信未来要是举办类似的活动，周深大概率不会缺席。周深的铁粉很多，路人粉的数量更是庞大。只要周深不放弃歌唱事业，在这个领域持续发力，相信未来喜欢他的人会越来越多。如今《灯火里的中国》这首歌曲在观众心中已经有了很高的地位，相信在经历岁月的打磨之后，未来这首歌曲很有可能变成不朽的经典。我对《灯火里的中国》这首歌有信心，对演唱这首歌的周深更有信心，期待周深的新舞台吧。回家起来，其实都是幸福和美好的回忆。B 站是我的精神乐园，是我最最最喜欢的一个地方。就像恩人般的陪伴，看到了生活更多的可能性。美好的一天开始啦！站着光芒和时间哦。为了我们共同期待的明天，一直奋斗下来，感恩。歌声啊，然后你知道，就一般呢，到这样的时刻啊，连那个纸花都满天飞的时候，一般就是 say bye bye 的时间哈、啊。但是那就不是 B 站的风格哈、啊，我们还会有惊喜要带给大家。所以两位今天是第一次见，我想问一下小美一个问题哈、啊，就是你以前我也听说你很想跟深深合作，那今天见到本人，你的心情如何？我也啊，我。非常
高兴啊，也很激动，跟蔡的合作，对对，真的很开心，谢谢啊，谢谢，我也很开心，谢谢，谢谢。好的，深深合作下来的感觉如何？我觉得因为我自己作为 B 站的 UP 主，我觉得我们很多 UP 主也跟我一样都有间接性的合作，所以我今天这样直接性的合作我也非常非常开心。对，然后我也算是小小的应该算是代表一下我们B 站 UP 主，我想送小美一些礼物，也很开心我们在这里一起相遇嘛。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啊，礼物呢？哦，赏礼物哦，谢谢礼物哦，礼物小美中文很好，谢谢，什么什么那这个是给小美的啊，这个是给小美的，对，哇，谢谢，这是一份百福图的剪纸工艺品，然后剪纸也是我们中国最古老的民间艺术之一，也是我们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，然后百福图呢寓意多福，也祝小美老师在中国开心吉祥如意，吉祥如意，一帆风顺，一帆风顺，重新来，吉祥如意，一帆风顺，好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哎，那还有一幅呢？还有一幅，哎，等一下，老师，你想不想要？我有这个荣幸吗？哦，暂时我们私底下再给你。这一幅是给我们大家也非常喜欢的特酷老师的，我们掌声请他上来。特酷老师，特酷老师。